主人，这件东西咱们不妨用摇曳玄梦剑看看。哎，他们都在忙活什么呢？去问问池里司机吧。瞧你又在到处闲逛，灯笼和香薰准备好了吗？灯笼香薰？就是跳生节上要用的呀，你怎么一转头就忘了？哦，对对对对，我这就去拿。哼，早知道你毛毛躁躁，我已经提前派人取去了。抱歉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哎，你呀，还是到风恋那里，帮他防备那些想要趁机混进跳生节捣蛋的花灵吧。哎，堂哥，这不是伯母做的影月灯吗？你认得就好，要找出那些花灵可得多多仰仗他了。揪出他们之后该怎么处置呢？都是些爱凑热闹的小鬼头，吓唬走就行，料他们也翻不起什么大浪。对了，路上要是遇见被风吹熄的烛火，你就顺手点亮，省得更深路重摔坏了人。
这样一来应该万无一失了。听说这回跳升节上还要商量筹备少司命的婚事，不知道池里司机那边准备好没有。少司命也是，这种消息怎么不提早传信回来呢？时辰就要到了，池里司机让你们赶紧过去。这么快？对了，少司命的未婚妻来了吗？他要是不出面，少司命又得被姑娘们围得水泄不通。对啊，咱们还没见过他呢。难不成是害羞了？还是少司命舍不得叫他出来抛头露面，想要来个金屋藏娇？哼，就你话多。听说你弹得一首好琴，《乐舞春风》这首曲子会吗？放心，我已经练熟了。那等会儿就要看你大展身手了。包在我身上。今天是一年一度的跳升节，大家不用拘束，该唱就唱，该喝就喝，一定要尽兴而归。池里司机不开口，咱们哪敢献丑啊？你这机灵鬼，半天不说话，原来在这儿等着我呢。那我就当抛砖引玉了。到了，总比不到的好。你话里有话呀，想问什么就尽管开口，瞻前顾后，不是我认识的阿莲。我认识你20年，竟也没发现。池里司机跳得好美啊。上了年纪，手脚已经不如你们这些小姑娘了。哪有，咱们都看呆了。我舞都跳完了，你们咒引是不是也该表示表示啊？大伙怕是还不知道，蝶咒可是有一副好嗓子呢，当年在跳升节上一开口，就引得大巫祝一见钟情。真的吗？池里司机，你可别骗我。多年不唱，早就已经生疏了。时机难得，可别辜负了这良辰美景啊。也罢，我就唱一首以前在游历途中听过的歌子吧。年深日久，有记不清爽的地方，还请多担待。需要我伴奏吗？随便起几个音就好。这是巫咒族的歌，难道我和沙亚的事他们已经知道了？你回来半个月了，打算什么时候接你的新娘子上山？我以为今天可以不提这个。儿子都有了，现在想反悔？阿莲，你怎么好像比我还在意？你自薄情寡义，可想过补天岭颜面何存？他死了。你说什么？他死了，远哥的娘亲已经死了。
扫了诸位的兴致，实在抱歉。阿莲，我们走。可是师娘，让少司命一个人静一静吧。事情怎么会突然变成这个样子？我灵力有限，与摇曳玄梦剑只能勾连这么久了。